西门，手腕的周纹，手肘的周纹，它们两个的中间，然后往手腕方向一个手指的距离下去一点点吧，然后轻轻的左右摸一摸吧，那么可以感觉到两条肌腱，这个两条肌腱的中间就是细门。好的，长线课堂今天就讲到这里。你想继续观看这篇针灸课程吗？还有，你想观看大概200篇的针灸课程吗？请通过下面的微信联系我吧，谢谢。